复动漫，讲好中国故事。我是云，我是风，踏遍青山任威风，一点好燃起，千里快哉风。我是马，我是龙，大江东去满江红，心中有天地，一蓑烟雨浓，千古传奇傲苍穹。石笋峰救虎。可算是爬上来了，让我也看看这大好景色。桐花峰，你干嘛去啊？时间不早了，主人要回家了。啊，刚爬上来你就要我下去，不能让我多看一眼吗？我可是要走了，你自己慢慢看吧。我要是也有双翅膀多好啊。夕阳西下惹人怜，游人难辞此容颜。子瞻哥哥，你要是走两步就做手势，走两步就做手势，我们怕是到晚上都回不了家。好好好，赶紧回家。乌嘴、桐花峰、子阳、二果，赶紧下山了。哇！安国去哪里了？安国，安国哥哥真是的，每次出来游玩总是神出鬼没的。吓到了！安国哥哥，你又搞怪！安国，没时间胡闹了，我们得赶紧下山。天怎么突然黑了？发生了什么事？原来是树叶遮住了眼睛。子瞻莫急，我刚刚寻到一条下山的捷径，跟我走，我们能很快下山了。安国，你这捷径靠谱吗？当然。安国，我们该走哪条路啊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。好好的大路不走，这下麻烦了吧？我也没想到啊。累死了，我得休息一下。子瞻哥哥，现在不是休息的时候。等你们选好了路，叫我。你的心也太大了。恩国，这就是你说的捷径啊。这可不像下山的路啊。我也没想到路的尽头是一个山洞。主人，我去洞里探个究竟。一定要小心。我们等等看。洞里有人。是一个和尚。让我看看是哪个淘气鬼跑来打扰我的清静。抱歉，大师，我们寻找下山的路，没想到打扰您了。这山洞啊，确实是下山的路，你们没有寻错。
山洞的尽头有一个山门，穿过去就是梅州府的青神县了。直通青神县？有这么神奇吗？我就说我带的路没问题吧。只是山门的钥匙被一只老虎偷走了，这可麻烦了。大师，我们可不可以想办法抓到老虎，取回钥匙？小施主，就你们几个小孩的力量怕是不够啊。大师，这位少年聪明过人，我们可以用智慧抓到老虎。是吗？那就有劳小施主们了。大师，您还没说老虎在哪里呢。哼，胆小鬼。不，我不是，你才是。老虎在那边。子瞻，你有什么妙计抓老虎吗？哇哦，是啊，子瞻哥哥，那可是老虎，怎么抓啊？嘿嘿，有办法了。我这个我可真帮不上忙。这么艰巨的任务只有乌嘴能帮忙了。别紧张，你们先听听我的计划。我们分三个步骤：消耗、陷阱、收网。主人，消耗指的是什么？消耗就是要先把老虎的体力消耗殆尽。这么艰巨的任务为什么要交给我啊？不会是被虫子挡住了吧？真是只笨老虎。是，消耗老虎体力的任务真是太简单了。老虎呢？糟糕！快加把劲儿！把绳子绑在石头上。好嘞。累死我了。一颗竹子的力量还不够，我们还得把对面那颗竹子也拉下来。什么？不是吧。现在只差这一步了，装网。完工，现在就是守株待虎了，我们赶紧躲起来。快躲起来，躲起来。老虎是抓住了，只是这钥匙在哪儿呢？对啊，钥匙就在老虎的肚子里，杀了它就能取到钥匙。老虎虽然凶残，但它也是生灵，为了一把钥匙杀害它，不太妥当吧？是啊，猎人连年捕杀，这里的老虎已经没几只了。哥哥们说的对。大师，您为何发笑啊？
苏子瞻，没想到你有如此仁慈之心，你可以下山了。大师啊，您这么说是何意啊？你要宽厚仁爱之心，将来必成大器。大师过奖了，只是拿不到钥匙，我们怎么下山啊？他会送你们下山，以报答不杀之恩。这只大老虎，他会送我们下山？嗯。哇，从来没想过还能骑老虎，太棒了！路被挡住了，快停下！子瞻哥哥，子瞻哥哥，快醒醒！哥哥，你终于醒了！我睡了很久吗？久倒是不久，只是眼看天就要黑了，你还能睡得着？啊！原来如此，子瞻，你在说什么？虎头朝向哪边，那就是下山的路。大家跟我来，我们马上就能下山了。你确定是这条路吗？放心吧，我可是得了高人指点，错不了。子瞻，等等我们。胸襟。